Hello， 大家好，我是穆布斯。在我手里的这台呢，就是 GPD WinMax 2的升级款。拿到之后，我做了比较常规的大量测试。本期内容干货比较多，测试耗费大量的时间，希望观众老爷们请不要吝啬您手中免费的点赞，谢谢各位了。我们即将发车。新款 WinMax 2其搭载了 AMD 的最新款处理器 7840U， 基础频率 3.3GHz， 最大睿频 5.1GHz， 这一次的 CPU 可谓是史诗级加强，具体的性能如何我们后续慢慢讲。 GPU 呢是 780M 核线，也是目前最强的核线，使用了 RDNA3 架构，频率可以来到恐怖的2700兆赫兹，配备了 16G 32G 64G 可选容量的 LPDDR5X 的7500兆内存，其余参数呢就等同于 6800U 款的 Max 2。外观并没有更大的改变，但是此次带来了一个全新的接口。我们都知道 6800U 款的 Max 2底部支持安装一个2230固态硬盘，硬盘插槽速率为 PCIe4.4。就有玩家，比如我们熟知的手语大佬，带头将其改为 OcLink 接口，并设计了一款 OcLink 显卡坞，以便机器可以接入独立显卡，使其性能暴涨。新款 Max 2中，官方将 OcLink 接口引入，替换掉了后面的一个 A 口，改为 OcLink 接口，同时还保留了2230硬盘位，这属于是民间倒逼官方升级了。不过也与将在本月即将内测的 GPD 显卡坞进行搭配，使得机器可以获得更高的性能，同时不丧失更多的便携性。机器同样是扩展性拉满的接口，只是这一次的双卡 SD 卡槽更改为双槽位，只能有一个工作。6800U 款 Max 2由于一些系统和芯片之间的 bug， 双卡卡槽为同时可工作，但是会掉盘，玩家们饱受困扰。由于并非是双卡 SD 的硬件问题，只能期待系统更新才可以修复此 bug， 所以在此次更改为双槽位单卡槽工作的硬件，以不损失过多的扩展性解决问题。 AMD 7840U 自打曝光以来就备受玩家们的关注，开议声不断，让我接下来通过一系列的测试来讲清楚这款 U 的性能到底如何。先叠甲，本次 Max 2的 7840U 所搭配的驱动并非正式版驱动，机器也并非最终零售版本，目前还存在一些 bug 尚未解决，本人只为手头的测试机的结果负责，绝对真实评测，无会掺假。我们先看一下娱乐大师的跑分，28瓦下 CPU 跑分来到了77万分，非常的顶啊。 GPU 跑分为13万分，相较于上一代提升幅度略低，内存15万分同样是提升不太大。 CPUZ 的跑分在28瓦下单核636分，多核5772分，多核提升幅度比较大。换一个更为权威的223测试，28瓦下跑出了1.3万的多核分数，单核分数1654。通过这个来看 ，CPU 的多核性能增强不小，单核分数并没有非常大的提升。看一下28瓦的 TS 跑分 ，GPU 来到了2946分，这是上一代超冒烟都达不到的分数。15瓦 TDP 下 ，GPU 分数依然有着2277分，这个成绩对比上一代还是非常亮眼的。顺手测试了一下 PS 打开24G 星空图所需时间，打开之后并可以随意放大，仅耗时40秒左右。还是挺快的，不过大家别急着高兴，我们继续往下看游戏实测。在游戏实测方面，我选择了四款我经常拿来跑测试的 3A 大作。第一款是大表哥2，第二款是2077，第三款是地平线5，第四款是古墓丽影暗影。大表哥2在28瓦下 1080p 低预设下平均帧数为 47.1帧，对比上一代的机器平均帧数的提升仅为 10%。 大表哥2的基准测试并没有详细的信息，所以只测了一个28瓦。在2077中，28瓦 TDP 下 1080p 低预设，关闭 FSR， 开启差异超采样平衡档，锐化改为1，跑出了平均48帧，在15瓦下跑出了35帧，但是漏帧成绩有点差劲。地平线5由于优化比较好，直接选择 1080p 高预设进行了测试，28瓦平均帧58帧，15瓦平均帧45帧，漏帧成绩比较良好，但是当我看到这个间断次数，我绷不住了。古墓丽影暗影的测试比较特殊，我比较常用的是测试12瓦 T20P 极高画质，以此来推断这个 CPU 在低功耗下的表现如何。12瓦下平均帧率32帧，28瓦下平均帧率57帧。古墓丽影暗影的基准测试提供了非常多的数据可查看，我发现目前的 7840U 的 CPU 提供的帧数表现并不是特别稳定，甚至有低于上一代的情况，推测是跟目前的驱动还不太完善导致的。那
看完这四款游戏的帧数表现如何，在目前驱动稍微完善的情况下，这个帧数表现对比上一代的提升幅度并不是特别大，跟之前预测的基本差不多，提升在 10% 到 20% 之间。即使是上了更高的7500兆赫兹的内存，这个其实还是会有一点失落，上一代 680U 的提升幅度可谓是非常大的。不过在全方位均有 10% 以上的提升也算是非常可以的了，可以等一下后续驱动完善后的表现。我在测完这几个单机之后总觉得意犹未尽， GPU 提升幅度比较小我是知道的，但是 CPU 提升很大，那我就找两个相对典型的游戏吧，一个是永劫无间，另一款是 PUBG。 这两款游戏比较吃 CPU 和内存，永劫无间中 28瓦 TDP 1080p 100渲染中预设画质，在训练场中有40加帧数的表现，最低的时候38帧，在游戏内也是同样如此的表现，不管是城内还是跟人对拼的时候。我也试了最低预设帧数可以稳定60以上，但是我后面做了跟680U 的对比，最低预设表现出来的不够体现 CPU 的差距。 PUBG 中28瓦 TDP 1080p 120渲染经典三极制 D11E 版本，训练场中有稳定60加的表现，在游戏内二人格地图房间内搜物品可以最高83帧，常见70帧左右帧数，跑图也有60多帧。我还在轰炸区里面开车转了一下，基本也是保持在60帧左右，最低55帧的样子，依然是考虑到驱动因素，感觉在正式版稳定60还是很轻松的，毕竟测试的 TDP 还是在28瓦的样子。我们通过上面的测试可以得出一个非常简单的结论，新款的 AMD 7840U 的提升依然还是非常可观的， CPU 的提升巨大， GPU 的提升相较于上一代的提升颇有挤牙膏的味道，但是指望芯片每一代都有巨大的提升我感觉还不是特别现实的。不过目前的驱动也并非是正式版本驱动，在测试中的表现并不是最佳的状态，还是蛮期待后续的驱动更新。在测试中呢，发现其周边功耗跟 Win4 相差不是很大，甚至有持平的情况，考虑到 Max 2的屏幕大小亮度还有众多的外设，这个7840U 的能耗比我感觉会有提升。 WinMax 2 7840款呢解决了上一代的部分的痛点，升级到了最新款的旗舰 CPU， 再加上 Max 2的做工依然是非常出色的， Max 2的属性目前市面并无竞品，如果你需要一个便携性能释放还好扩展能力还非常强，同时还可以办公娱乐两不误的产品，那还是非常推荐选择新款的 Max 2的，本月应该可以开始预售。下一期视频呢，我放一些 7840U 和 680U 的对比，由于篇幅的原因只能分成了两期来发布，我再加紧制作新的视频中，敬请期待。这里是木布斯，如果本视频对您有帮助，还请给个大大的点赞，这对我很有帮助，我们下期再见。